决定吗？决定什么？虽然我们今天第一天认识，但是我们同病相怜，我们不要再浪费一分一秒，不要浪费你的衣服，更不要浪费我的戒指。所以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杰修哥，怎么突然结婚了、啊？可是还是要恭喜你，修哥，新婚愉快，早生贵子。哎，修哥，祝你百年好合，我们在 LA 祝福你。什么？托尼，一定是托尼。不会吧，这么快？真的结婚了？结婚了？恭喜你！恭喜你！结婚了？结婚也不通知一下的，听也听不到。恭喜啊！不是你跟他结婚了？不会吧，千万不要！